灵芝，快上来，来，小心。我叫林平之，福建福威镖局的林平之，少镖头。婉儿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锦衣玉食，鲜衣怒马，出门前呼后拥，人人都对我点头哈腰。那慧儿的我，活得像个傻子，一个快乐的傻子。可我这一辈子，也就在福州城那几年的好日子之后，就再也没舒坦过，连一天都没有。想必也口渴了，坐下喝口茶，歇歇脚吧。多谢老丈的好意。那天的事，我到现在都记得清清楚楚。我爹打发我出去打猎，我在一个酒铺前歇脚，碰见2个四川人在调戏一个姑娘。光天化日之下就敢强抢民女，我那个时候年轻，看不惯这些，路见不平，拔刀相助。这话说起来好听，可这一刀拔出去就没收回来。有种你试试。那个姓于的，我不小心把他杀了，青城派掌门于沧海的独子。我这辈子最后悔的事，不是杀了他，是当初连他叫什么名字都不问就动了手。我根本不知道杀的这个人是谁。回到镖局那天晚上，镖局里就死了人，一个接一个，脸发青，身上没有一个口子。我爸叫林振南，走南闯北半辈子，什么阵仗没见过，可他到了那天夜里，什么道理都讲不出来了。我爹我娘躲在一个破土窑里，被人堵住了。青城派的人在门外头拿火把照了一整圈，就是不进来。他们不着急，他们有的是时间，他们要的就是看着我爹在里头想破脑袋也跑不了。于沧海见我爹最后一面的时候，林振南，你儿子杀了我儿子。我爸没吭声，我娘也没吭声，我在旁边也没吭声。从那以后，我什么都不信，什么侠义，什么好人，什么名门正派，全是放屁。我投奔穆高峰，那个驼子嘴里没一句真话，他想拿我当棋子，拿辟邪剑谱当诱饵。我也不是傻子，我只是没有选择。没有人会真心帮一个全家死绝的孤儿。后来岳不群收了我，他说：“小林子，这里就是你的家，我就是你的爹。”这句话听得我眼眶湿了，但我没信。那个时候我已经被这世道叫聪明了，谁对我笑，我就看他想从我身上拿到什么。华山派里只有他对我好，岳灵珊，他叫我小林子，眼睛弯弯的，笑得特别好看。大师兄在撕过牙面壁的时候，我天天陪着他练剑。他说大师兄对他好，像哥哥。我不知道这是不是假话，可我不想深究，我怕深究了就回不了头了。他也喜欢我，我看得出来，可我不敢喜欢他，因为她是岳不群的女儿，我连自己都保不住，拿什么去喜欢一个人？岳灵珊说：“等我爹死了，我就跟你走。”我说好。那时候我以为自己这辈子还能有点盼头，后来想想，我还是天真了。被灭过一次门的人，不配有盼头。大婚前夜，我找到了辟邪剑谱，一直压在华山后山那个破洞里，就藏在我眼皮子底下。岳不群那个老狐狸，他一直在耍我，他早就拿到了，故意引我去找，看我笑话。那晚我拿着剑谱想了很久，第一页就写明了：欲练此功，必先自宫。我没有犹豫太久，横竖我林平之这辈子已经不算一个完整的人了。自宫是什么滋味？你没试过，你试试看，这辈子就永远跟当女人无缘。我把自己关在柴房里整整1个晚上，血从褥子上渗出来，第2天早上已经干了，
粘在地上一大滩。珊儿不知道我怎么了，她以为我是练功练得太苦，心疼得掉眼泪。我把她推开，她越对我好，我心里就越恨。我恨岳不群，恨他拿自己的女儿当筹码，我也恨我自己，恨我到了这步田地还在想儿女情长。人一有了软肋，就握不住剑了。我的软肋就是珊儿，可我最后必须扔掉她。辟邪剑法练成那天，我出去了，我要去找于沧海。我等这一天，等了太久太久。第一个是于沧海，他看见我，当场愣住了。我练的剑比他的快多了，快到他根本没看到我是怎么出的手。他一倒下，我满脑子都是那天在土窑里，他对着我娘的样子。你们青城派什么时候讲过道理？然后是穆高峰，那个驼子想跑，被我堵在巷子里，他被毒汁溅出来，喷了一脸。我没料到他会藏毒，我的眼睛当场火辣辣的痛。那个驼子死了，但我这辈子也瞎了。两个仇人都毙在我剑下，我没有笑，我在地上摸了好久，摸到那个驼子的胸口，他的心已经不跳了。我爬出去，瞎了一只眼，另外一只也看不清楚。街上的人看见一个疯子摸摸索索往外走，没人认识我。福建那个少镖头已经死了很久了。珊儿来找我，他扶我擦药，扶我在黑屋子里走。他问我是不是再也不走了，我说不走了。我那句话不是骗他，但我也没把所有的路都堵死。我知道他心里还有大师兄，他放不下，我也放不下。我放不下的是恨，他放不下的是一个活人。我们谁也没赢。我杀了他，不是那天，是后来。我刚瞎掉的那阵子，我不敢碰他，我一碰他，心里就发酸。就想起他爹那副嘴脸，就想起我爹我娘死之前那个被血泡透的土窑子。我不是不爱他，我是爱不起了。他伤得太重，临死前还替我说情。他说：“大师兄，你别怪小林子。”他说的每一个字我都听得清清楚楚。我抱着他冰凉的尸体，手抖得握不住拳，可是我的心已经不会痛了。我的心早就在那一天夜里跟着火一起烧没了。后来我被令狐冲锁在西湖的牢底，底下全是水，朝朝暮暮一股子潮气，刮着风也透不进来。有人从头顶往下扔饭，一碗稀的，两个冷的，碗摔在地上碎了，我就摸黑往嘴里送。珊儿以前跟我说，小林子，你要是没家了，华山就是你家。我那时心里头还信了，我心里头还是信了，信了才有这个结局。我这辈子就3件事：锦衣玉食被人捧着，灭门那天土窑里全是风声，剩下的就是在这破地方数水滴，1滴、2滴，外面下大雨的时候滴得更快，下大雪的时候会飘进来，落在我手背上凉飕飕的。有人问我，林平之你后不后悔？我说后悔。
我说我后悔那天为什么不在那个酒铺，直接把头别过去，不上那个饭桌，就当那个姑娘我没有看见。于沧海的儿子调戏就调戏了，与我何干？可是那一秒的犹豫也由不得我，人不是生下来就是坏的，我只是那天多看了一眼，就多看了一眼，然后我全家赔进去了。后来有人说我狠，是因为我学不会忘。我爹临死前别过脸去，嘴里全是血，我娘拿身子替我挡门，这些画面我一闭眼就滚出来，我没办法。岳阳城外的破庙里，岳不群的那柄剑穿胸而过，他讲了一句让我记了一辈子的话：你林平之这一辈子休想逃出我的手掌心。可他后来死了，我还活着。我活着不是因为我多厉害，是因为黑暗里一个人不说话不闭眼，撑久了什么都习惯。于沧海不知道我会摸黑生存，岳不群不知道我会摸黑生存，山儿也不知道。山儿以为他的小林子永远是那个在华山陪他练剑的少年，可少年死在血泊里了，死得透透的了。后来满身妖孽披着一头乱发出来的那个人，我也不知道是谁，也许是辟邪剑谱吧，也许是岳不群吧，也许从一开始那个在福州城招摇过市的小少爷，就是一口棺材上画的画。你们说我像谁？像于沧海，像穆高峰，像岳不群，像每一个在江湖里杀红眼的鬼，唯独不像人。我不反驳，我懒得反驳。坐在这永不见底的牢底下，说再多话也没有人听得见。我有时候自言自语，学着山儿以前的腔调说：小林子。喊完了，牢里一片死寂，然后我一声不吭坐很久。这辈子我最大的错不是杀人，是我一开始就是一个有家产有剑谱的人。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，这句话我小时候听过，不知道啥意思。等我懂了，已经在地下这滩泥里了。如果有来世，我投胎做个普通人，不姓林，不练剑，不会碰见任何江湖中人，那才是我最想要的日子。我叫林平之，福建林家的林平之。福州城那位少镖头早就死了，死在于沧海的刀下，死在岳不群的剑下，死在我自己的手里。现在坐在这儿的是西湖牢底的孤魂，冤有头债无主，你们爱怎么说怎么说，跟我没关系了。山儿，如果还有来生，别再投胎在华山派，别再姓岳，别再遇见我。我们林家的辟邪剑法独步武林。林平之，到此为止。你们所有人都会死在我的手里，全部。西湖水还在响，我一直都在听，我哪里也去不了。